师傅已经把你的经脉都接续起来了，你别怕。我的腿，腿只是暂时难移，但你放心，师傅一定会想出办法的，我也会替你想办法。朝风，师娘，您怎么来了？朝风，我知道你心里难过，想哭就哭出来吧。你的伤并非毫无希望，你师父闭关的这些时日也会替你想办法的。当务之急，你最重要的是平复心态。师娘，你别安慰我了，我是一个废人了。师姐，您别担心，我现在正在给您特制一种新的塑形器具，很快就好。穿上它，保准您能行走如常。如常？应该，至少，可能，一定至少能站得住，不会摔倒。我先去2楼干活了，师姐，您多保重。只要有你师父在，一切就有希望。活着是最重要的。夫人，您放心，岛主不会有事的。这次为了救我和朝风，他真的损伤太大了。您寒症未愈，又有身孕，切忌劳心。夫人，我们先回去。红姑，你快去给我多备点笔墨纸砚。是。把药喝了吧，喝了药才能好得快一些。你脉象很弱，不喝药别说疗伤了。喝药无用，不能报仇，我要这条命干什么？你不听我的话，总该听师娘的话吧。来，师父的无能为力的事情，喝药能解决吗？师父一定会有办法的。他现在很虚弱了，等师父出关一定会有办法的。
师妹，师妹，我刚刚突然想到了，莫风不是说要给你打造一副让你如履平地的器具吗？不如我们去看看他打造的怎么样了，好不好？好。哇哦，不错，可以，但是有一点点大，可能得把这个绳给剪了，会好很多。这边没问题。师姐，师姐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师姐，我们都会帮你想办法，一定会没事的。师姐，我帮你针灸吧，有助于你早日康复。好。师姐，这是我给你特制的助兴器具，你看。你别看它现在只是几块铁片，等将来做好了，你穿上它一定能行走自如。师姐，这些日子你什么都不要想，精神内守，平安从来。师姐，你定期来我这里做针灸，我保证你会越来越好。会好起来的吧？会好起来的。你怎么自己跑出来了？有事，我想让你看看这个。你现在有身孕了，不能够再乱跑。这是九阴真经。我记得周伯通说，九阴真经能够克制你的烈阳心法。我设法默下了此书，你看看是否有用？华山之后，此书已交由王重阳封存，我是不会看的。可如今王重阳已经仙逝，我知你不愿意背信弃义，可我不管什么江湖道义，我只知道这本书能够救我的夫君。那你看看，此书能救超风吗？我记得有什么易经断骨篇，若是有用，也能够让他心安。我不管这本书能不能够救梅超风，这件事提也不要再提。我会把它封存到我的金阴洞里，任何人不能翻阅。九阴真经。药师，难道江湖道义真的比你的生命还重要吗？好，就算你真的可以不依靠外力自愈，那超风呢？我们就眼看着他如同风中残烛一般。
我真的不能没有你。我真的不能没有你。天之道，孙有余而不足。是故虚胜实，不足胜有余。九阴真经分上下2卷，你所墨下的这一册是记载武功招式的下卷，没有上卷心法，不可修行。就算这上面记载的武功招式真能医得了超风的腿，可没有心法强行修炼。轻则气血逆行，重则走火入魔，这是饮鸩止渴。我早就知道，这九阴真经解不了你的丹毒，否则我又怎么可能助那王重阳而置你于不顾？至于烈阳心法会伤我自身，我知道，可你现在已有身孕，寒毒之伤更甚。若不是那逆徒再三节外生枝，我未必不能够勉力为之。那你至少我们现在已经有了下卷了。九阴真经再神奇，它也是为人所创。他的上卷心法，我黄老邪未必不能够倒推出来，只是需要时间。难怪你不愿意用它救超风。以超风的心性，若是知晓此事，定会不顾一切修习，哪怕是逆天而为。强行修炼，即便侥幸成功，也是鬼魅之道，终会遗恨终生。师兄，你还真打我呀？谁让你最近不好好练功啊？近来江湖上流传九阴真经似乎被那吸毒欧阳锋给偷了。那九阴真经，听说是天下武学至高无上的秘籍。我们桃花岛的武功也很厉害，我想那九阴真经也未必压得过。可是我怎么练都练不会啊！我们桃花岛的武功重义不重刑，你玄风师兄是我们里面最得师傅真传的。师弟，你给墨风演示一遍。二师兄，快来！好一个落阴神剑掌！你怎么了？师傅，
你一定会帮我的，对吗？我再想办法。你可知这世间有什么功法，炼制能快速治好我的腿？九阴真经不能。为什么？我都听到了。师娘说九阴真经里的易经断骨篇，就是会治好我的腿。我再说一遍，九阴真经不能医好你的腿，你对九阴真经一无所知，这件事情永远不要再提。师父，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就是个废人。我不想这么活着。师父，我求你了，你帮帮我。你走吧。师兄，岛外是不是传消息回来了？你看到了什么？你自己看。什么？那邱云海奸毁了师姐父母的坟墓。邱云海是个睚眦必报的奸恶小人，师姐死里逃生，他此举定是想要逼师姐现身。可师姐如今刚刚好一些，如果知道这消息，只怕会受不住。所以我们一定不能让师姐知道。我们赶紧把这事告诉大师兄他们，看看如何应对。药师，药师，朝风，他太心急了，非要我教他九阴真经。可真要是教了他，只会害了他。朝风，他太可怜了。若不是他非要去寻仇，他又怎么可能落到这般田地？我都懂，你根本就不想收他。你之所以收梅长风为徒，全是为了我。朝风确实可怜。真的没有其他办法了吗？九转阴轮丹。九转阴轮丹有续骨生机、起死回生之奇效，是奇药，更是奇毒。他若是吃了，余生也会像我一样，寒症难解。可这也是唯一的办法。重莲，九转阴轮丹。师妹，我进来了。师妹，吃饭了。今天的鱼汤特别好喝。师兄，怎么了？你知道九阴真经吗？听闻得此经书者，天下无敌。当年华山论剑，天下英雄齐聚，为的便是他。你怎么忽然问起这个？九阴真经中所在的功法，不仅天下无敌，还能重塑经脉，
这本经书就在师父手中，藏在清音洞。你怎么知道这些？师兄，你知道如何能破解清音洞的阵法吗？我一定要拿到经书，重塑经脉，报仇雪恨。九阴真经真在师傅那儿，那你该去求师傅授予你经书。你怎么我试过了，可是师傅不肯给我。九阴真经曾引得江湖争斗，死伤无数。师傅这么做，想必自有他的道理。师妹，你先别急，你现在最要紧的是养好自己的身体，别的事情我们都……可是我等不及了。我年幼无力之时，我亲眼看见邱云海杀死了我爹娘，却无能为力。如果我都不能为我的爹娘报仇，我还有什么理由苟活于世？只要我拿到九阴真经，就能医好我身上的伤，我就可以杀了邱云海，这是我唯一的希望。师兄，帮我，帮你背叛师门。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背叛师门，我也并不想要独占经书。等我大仇得报，再向师父请罪，无论他如何惩罚我，我都会接受。师兄，我知道这样做大错特错，可是我没有别的办法了。师妹，你这样做与背叛师门何异呀？这世间并非你想如何便能如何。是我错了，你就当我什么都没有说过。你走吧。长1岁，愿我们若华长乐长安。我会把他卖到最下等的勾栏院，让他一辈子生不如死。管这本书能不能够救梅超风这件事，提也不要再提。我再说一遍，九阴真经不能医好你的腿。什么？那邱云海奸毁了师姐父母的坟墓？师妹！我帮你。桃花岛尊师重道，偷取经书等于背叛师门，师父必然不会原谅我们。我们必须逃离楚岛，这些你想清楚了吗？我想清楚了，也做好决定了。你有何打算？
除了破阵以外，还有一些东西，我们需要提前准备。还有一件事情，岛上的船受飓风侵害，暂时无法出行，须得尽快修好。还有4师弟的阵法总图，有了此图，我们出岛时就无需再费功夫。4师弟一向对我很照顾，我去问他要，他应该会给我的。好了，师姐，你近来感觉如何啊？你每日为我施针，果然好多了。你这样就对了嘛，积极配合治疗，有助于你恢复到从前。还能恢复到从前吗？我们和师父师娘都会尽全力帮助你的。五师弟，哎，你日日夜夜与药材为伴，你可知道有什么无色无味，即便武功高强者也不会察觉的迷药吗？师姐怎么忽然问起这个？啊，我如今这般情形，我想备一些防身。师姐所说的迷药，其实师父早就已经制出来了。这种迷药有一种绝妙之处，武功越高之人，中毒越快，1个时辰后内力才能逐渐恢复，对没有武功之人毫无伤害。之前怎么从未听说过？因为师父觉得使用毒的人都是邪门歪道，所以他虽然研制出来，却从不使用。不过啊，我瞒着师父稍稍改动了药方，做出来了一些。你等我一下。师姐啊，你有伤在身，江湖险恶，你带点迷药在身上也好。师姐，你可千万别让师父知道呀！师姐，助行器械做好了，你快来试试。我来。师姐，我扶你起来试试。来，慢点。师姐，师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谢谢你啊，小魔蜂。我以后会多加练习的。不管怎么样，已经更进一步了。大师兄，师弟，什么事啊？师妹心情不好，我想带她去海里钓钓鱼，可那些船只无一完好。师兄可否帮忙尽快修好？小事一桩，我尽快找人去修。我也希望师妹的心情可以尽快好起来。师姐，师姐，有了这幅图，岛上的奇观再也伤不到你了。你拿着吧。谢谢师弟。客气什么？我只有你这么一个师姐。那我走了。嗯。朝风，破阵图。没人看到吧？
师兄，你先回去吧。师父，你好些了吗？有些执念，你要放下。师父，你是不是从来没有想要真的教我功夫？不是已经教了你一些桃花岛的功夫吗？可是我境界太慢了。自从我来到这里，你从来没有为我指点心药。自从你来到这里，我无时无刻不在为你指点心药。您指点什么了？你递茶来，我喝；你端食来，我吃；你行礼，我点头。我时时刻刻都在为你指点心药。习武，最重要的是剑道，道法的道。师父说放下，如何才能放下？顺着你的心性，逍遥而游，随着一切外缘，放旷而行，伴着平常之心，不做非分之想。师父的武功是从何而来？说来话长，起初是一段情谊。就像我遇到您一样吗？师父的武功修为已经天下无敌了，您放下了吗？天下第一，从来就不是我的追求。我指的也不是这个。师父，您别担心我了，朝风会好起来的。这些日子，师姐真不容易啊。换做是我的话，早就放弃了。之前还担心师妹想不开，看来师妹她真的好起来了。趁着今天师娘生日，咱们要好好庆祝一下，也让师姐开心开心。
的决定这么做了吗？开弓没有回头箭。希望你以后不会为今日之事后悔。不后悔。这种迷药无色无味，不会被人察觉。越是功力高强，药性发挥的越快。我风的水里也下了。可以，花了心思了，可惜审美差了点儿。花又开了，岛上要热闹起来了。你那九阴真经研究的怎么样了？你看我，不是好多了吗？师傅，师娘，师傅，师娘，师傅，师娘，师娘，怎么不见超风和玄风啊？师傅师娘，好，我和师妹去取了些酒来。入座吧。是师傅。来，师娘，谢谢。我来吧，我来吧，超风，我来吧，没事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就行。我来。没事，岁岁平安。没事儿，吃饭吧。这段时间大家真是太辛苦了。你们大家不仅是我和药师引以为傲的好徒弟，也是我们珍而重之的家人。来，让我们一起敬师傅和师娘一杯。敬师傅和师娘，来来来，等一下，我想要说两句。桃花岛永远是我们的家，师傅师娘永远是我们的爹娘。大师兄说的对，来来来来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也有2句话要说。师傅，师娘，我们生是桃花岛的人，死是桃花岛的鬼。来，等一等，我也说2句。我们桃花岛人同气连枝，永不相负。二师兄，你也说2句。好，师傅师娘，祝你们将来事事顺心，事事如意。来，我们一起干一杯吧！来来来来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也想说一句，祝师娘生一个可爱的小宝宝。小莫文还是你会说话。来，来，我们干杯！等等，莫风，你喝的是酒吗？哎，师娘，你放心吧，我跟你一样喝的是水。来，这酒怎么觉得？药师，药师，
凋谢，一如红尘，顷刻滔天。眼看梦碎如雪，在这一瞬之间飘满天。从此有多少年相约都灰飞烟灭。你是我心间扎根的念，挥不尽的缘。你是风中的线，将我一世紧牵。既然世间有情劫，就恕我愚昧，不给自己余地，给时间去回。你是我甘愿